很帅。所以你们私下里有什么接触吗？关系很好，哦，我跟他关系很好。他觉得老舅这个人也挺哥们儿义气的，然后我也很欣赏他们这些年轻人的帅气才华，所以大家经常沟通。之前本来有机会可能会一起合作出歌，但是看时机，如果时机成熟了，会一起做点作品。那其实我们知道老舅您的人缘也很好，而且之前也跟很多的流量都合作过，比如当时跟陈伟霆合作，又引起了很大的水花。所以您自己还有比较期待接下来会跟哪个流量的合作吗？其实真的蛮幸运的，认识这么多非常优秀的艺人朋友，比如伟霆啊、艺兴啊、程程啊，这些年轻人都真的很棒啊。怎么说，伟霆跟我岁数差不多，对，他只能占个流量，长得嫩。然后我特别期待的话，如果从一个私心的角度讲啊，我还比较想跟蔡徐坤小蔡同学有一次灵魂的碰撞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儿子特别喜欢他。别，您看这个，在我们这个观念里面，您跟陈伟霆、蔡徐坤都是年轻人。没有，我们不提。老舅尽量往年轻了捯饬捯饬。嗯，所以您比较期待跟蔡徐坤的合作。是的，我们也很期待。他尤其这两年的音乐进步变化都非常大，我前一段出的歌也都很受欢迎，所以如果能一起出一个歌，可能我儿子会特别开心。对，他在车上就反复的放蔡徐坤的歌，